一个很重要的心态，就是你不要第一任想第二任，第二任想总统。我说我发现就是这样才做不好。昔日专访时任市长柯文哲镜头前大谈政治理念，经典柯P语录如今回顾显得格外讽刺。没有人敢来跟我关说啊，了不起带我去找副市长，也没有人敢来跟我讲。你要想说是就是，不是就不是。柯文哲是非二分法，铁口直言不怕得罪人，更没人敢跟他关说。可如今他却因图利遭羁押，甚至谈到财团。就是财团是这样，该交出来交出来吧，你这太离谱了，要交出来吧。我也没有说那是对抗他。过去柯文哲认为财团离谱就要交出来，但这一次金华城案，柯文哲就是被检方认为和财团有牵连，就连签公文也有一套柯式 SOP。我就讲嘛，一个公文每一个公文都十二个人盖章干什么？不需要。这表示公务员每个都不想负责吗？他以为章盖越多，大家承担责任，我觉得不需要。公文画印就要负责，但这标准回到柯P身上，确实不知道小谢泽让议员直批柯文哲人设翻车。显然呢，柯文哲这个人的人设就是说的是一套，做的是一套，本身自己呢，对于这个诚信，对于呢所谓的承诺，其实呢完全踩在脚底下。这个人反反复复说辞不一，只是为了他个人的利益才去说了某些话，会让民众觉得这样子的政治人物真的是非常失格。柯文哲从政十年，正气凛然说过的每一句话，如今也打在自己脸上。三立新闻王晨宇、罗佩宇台北采访报道。